LG乐钢推出的抗强风拒马，大型固定座有效抵御风吹，业界最重15公斤不锈钢基底，不生锈外更加耐用，大大改善传统烤漆拒马，容易风吹就倒，会掉漆，容易生锈，容易褪色等问题。不锈钢抗强风拒马更适合业主或是公家机关等长期摆放户外使用者采购用，不用再每年编列预算重复购买。大面积的广告设计，超粗的管径，15公斤的量级，不论那一个角度，绝对霸气十足。请勿停车拒马品牌内只有LG乐钢的不锈钢抗强风拒马，能帮你气场拉满，绝对让隔壁的店老板。物业公司超羡慕你，市售最顶的不锈钢拒马，是你唯一的选择。